偏长，看没有？这紧了一截，看没有？扳掉，然后这样放进去以后，把这个推到这里，因为它这里齐，这里和这里不对齐，然后这样 ，OK， 对齐了，对齐了以后，就是你顶住它吧。不用，对齐了以后，螺丝留紧一颗 ，OK， 然后就拧这边了。一般换刀片的话是加热换的话，因为旧的那种啊，你一定要加热才能取得下来，不然取不下来的。这个螺丝拧住了就可以，不要拧得太紧了，顶住了就可以，因为它的刀片的力是向后面的。扭螺丝的话，其实没有必要留很多颗，像这么长一节的话，最多扭个4颗就好，别的全部松掉。可以了。刀片就是这样装的。然后调这块板的高低的话，这里不是有4颗螺丝吗？这边2颗，还有对面也有2颗。在冷却的情况下，一定要在冷的情况下把这个螺丝松开来，把这个抬高来。抬高来以后，但是你要把它搞平，你要把刀片下来，你要把它放平，放成平的，一定要平。然后你调好高度以后，就不要再去动它了。要冷的情况下，热的它调不动的，有热胀冷缩嘛，它会胀得好紧的。然后吹气是在这里啊，插上气管，然后把调这个调这个压力表，把它调到2跟3，调很小的气，一点点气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吹了。吹气是要接这个的吹气，不要太大的气，太大的气会把这个瓶吹得飞起来的。